今天要给我们这一窝中班小朋友打疫苗了，我们先从弟弟开始打，看看你们这一窝啊，哪个是小怂包，好不好啊？哎呀，开始了，小朋友，你已经跑不掉了，知不知道？哎呦，进去了，哎呀，这还痛啊，那你也太笨了，打了。哎呀，这个小弟弟，他胆子挺大的哦，不愧是我们这一窝里面唯一的男子汉。什么叫唯一的男子汉？就是我们这一窝里面只有一个弟弟，我们两个妹妹，然后下面一个。好，现在到我们的妹妹啦，妹妹不要害怕啊，咱现在已经练手过来了。开玩笑的，其实我们一点都不重女轻男，我们现在妹妹那么多，对吧？我们更加珍惜我们的稀有物种，哎，弟弟一些，我们妹妹现在太多了。可可啊，你要乖一点哦，要不然对吧，我就不喜欢你了。我们这么多妹妹，好，擦擦酒精，消消毒，还在打鼾。好了，进去了。开始打，哇，我们的妹妹一点反应都没有哦，她也好乖哟，来一个小包包揉一揉啊，她还在打呼噜，哎呀，好乖呀，比我们这个小弟弟还乖，是不是啊？女中豪杰，可可小妹，现在是哪个嘞？现在是我们的小雪，幺妹儿，叫幺妹儿，化着全妆来打疫苗啦。这打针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你看，给她揪到一块皮肤，然后擦一擦酒精，消一下毒，然后呢？你就这么三角形一捏，就这么一扎，哦，就进去了，阻尼丧失感，嘿，然后抽一抽，哎，回弹就 OK。你看我们的小雪，我哎呦，他也没有反应哦，哎，打完了还不知道哦，哎呦，我们的小雪胆子也好大，他一点反应都没有，嘿。今天我们的三个小朋友打针，哪个是最乖的呀？是我们的中间这个可可最乖，因为他还打呼噜了。哪个是最不乖的呀？这个打进去还哼了一声，有为男子汉大丈夫的尊严。我们这个普普通通平平常常的就是我们的小雪同学，对吧？他这个视打针无误，抱着一颗平常心来参与打针啊，也很厉害。